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秋冬季节天气特别干燥，很多人在冬季都会出现口鼻比较干燥，皮肤没有水分，所以在饮食上来调理身体，汤水绝对不能少，可以补充我们身体的水分，营养还容易消化吸收，真的是一举两得。90岁老奶奶教我用大蒜泡水喝，好喝管用，清肺止咳，润肺化痰，估计还有很多人都还不知道，一起来看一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把大蒜切去尾部，再把大蒜分成小瓣。蒜皮和大蒜的成分是一样的，所以蒜皮就不要丢掉了，留着一起煮水。大蒜为常见食材和中药材，大蒜味辛性温，归脾经、肺经、大肠经以及胃经，富含蛋白质、脂肪、碳水化合物、膳食纤维等营养元素。第一，大蒜可以补脑健脑，大蒜中含有丰富的大蒜素，可以有效提高维生素 B1 的转化效率，经人体吸收后可转化为葡萄糖，为大脑提供能量，因此适当使用大蒜可以达到补脑健脑的目的。二，抗菌消炎，大蒜中含有硫化合物，能够抑制和杀灭多种球菌、杆菌、真菌以及病毒。大蒜中还含有蒜烯和大蒜素，具有较强的抗病毒活性，可降低感冒的概率。三，缓解脱发，大蒜中富含大量挥发油，可加速血液流向头皮、皮脂腺和毛囊的速度，进而促进毛发生长，有效缓解脱发。大蒜清洗干净后放在案板上，用刀拍碎，这样能够使大蒜的味道全部释放出来，拍碎就能闻到一股浓郁的蒜香味，特别的香。全部拍好，把大蒜放入碗中静置10分钟。10分钟过去了，再根据自己的口味加入一把冰糖，再加入一碗清水。加入了冰糖，味道甜甜的，会中和一部分蒜的辛辣味。搅拌好先放一旁备用。现在起锅倒适量的清水，先把水烧开。水开后放上蒸锅，再把蒜水放进来，在上面扣上一个盘子密封起来，盖上盖子，开大火蒸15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请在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打开盖子看一下，一股浓浓的蒜香味扑鼻而来，我们把它端出来。可以看到这个汤水已经变浓了，说明大蒜的营养已经融入到水里面了。我们取出来，放置温热以后就可以喝了。如果是小朋友喝，大蒜可以少放几颗。现在是秋冬季节，天气干燥，可以经常这样和冰糖一起煮水喝，这样煮出来的大蒜水口感会温顺很多。吃的时候把大蒜取出来，直接喝水就可以了。大蒜有很好的杀菌和驱寒的效果，在增强身体免疫力、降低血压以及防治心脏病上有很好的疗效。冰糖具有生津润肺、止咳清痰和去火的效果，
经常被用来炖煮做汤，来治疗疾病，是有很高的食疗效果。大蒜本身是有刺激性的，但是冰糖可以平和大蒜中的刺激性。服用大蒜冰糖水可以起到杀菌、消热、解毒的疗效，尤其是秋季多发的风热、感冒，患者在服用后会促进病情的恢复，但由于有冰糖，所以不适合糖尿病的患者服用。冰糖有润肺、止咳、化痰的功效，对于阴虚、肺燥热的咳嗽、咽炎有一定的治疗作用。除了咳嗽，可少许的痰粘稠和不易咳出，或者痰中带有血丝、咽干、咽痛以外，可能还伴有五心烦热、潮热、盗汗等阴虚肺燥的症状，对于这部分的人有一定的效果。但太甜反而会容易生痰，所以浓度要适中。大蒜冰糖水最适合的是阴虚、肺燥热的咳嗽、咽炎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做法，就收藏起来试一下吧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